大家好，我是宝哥哈。那今天我们的主题是 AngularJS。我原本以为我的时间不太够用，然后，我这个 slide 呢整理了，整理完之后呢，昨天在公司试讲，结果发现我讲了一个小时，所以一定不够用了，对不对？所以我就把东西删了。结果刚上台的时候呢，主持人跟我讲，我后面没有人了，我可以尽量讲。所以我要讲精简版呢，还是完整版呢？好，那我们就来分享几个重要的一些观念啊。那我先大概调查一下，在座各位开始用 AngularJS 写一些范例程式也好，写在工作上也好，就是你有开始碰了，然后写过一点点 code 的，举个手一下。OK， 所以有一半嘛，对不对？好，那另外一半呢，可能就比较抱歉一点，毕竟这个是这个实战的课程，所以呢，我不会讲太多基础的东西，但是我会讲很多观念。那么这些观念呢，如果说你曾经写过的话呢，这些观念对你来讲可能就很有帮助。为什么呢？因为 Angular 它毕竟是一个还蛮抽象的一个 framework， 但是它功能是非常强大，非常 powerful。所以你学了一些观念，听懂了一些东西之后呢，回去再看官方的这些 API 的 document 或者是一些 developer guide 之类的文件呢，都会比较好，比较容易理解，到底这个文件到底在讲什么。所以呢，今天我们就会来分享一些重要的开发观念，还有一些开发经验的一些分享。首先，我们先来讲 Angular 的执行生命周期。不管我们学任何的这个程式语言的像学 ASP.NET 学什么这个 IIS 等等。其实生命周期很重要，那你用了 Angular 这一套 framework 来开发的话呢，生命周期也很重要。那我就先来介绍一下，首先先来讲 Angular 的这个启动过程。你从这张图呢，其实可以看到，就是说我们浏览器呢去抓网页回来的时候呢，它是 HTML， 然后它是一个自串的这个形态，读进来之后呢，它会解析成一个静态的 DOM 部件。这时候呢，你拿到的就是已经是一个原生的物件了。那它在 DOM 解析完成之后呢，会有一个叫做 DOM Content Loaded Event 这个事件。这事件完成就代表说你的 DOM 已经解析完毕了。那之后呢，就会开始准备来进入 AngularJS 的这个框架的执行过程。如果你在你的这个页面的最上方呢，套了一个 NGAPP。代表你今天要开始准备使用这个 Angular 这个 framework， 然后套用到这个页面上。那 AngularJS 呢开始执行之后呢，它就会先建立一个叫做 injector 的物件。那么这个 injector 的物件呢，它非常重要，它可以用来呢存取所有 Angular 里面所有相关的物件。那这个 Angular 物件呢，会再建立两个重要的物件，一个叫做 root scope， 一个叫做 compile 物件。那么 root scope 这个物件呢，最主要的目的就是用来当成 Angular 在整个执行环境的过程之中的根物件。我们知道，在任何一个 JavaScript runtime 里面呢，都一定会有一个根物件。那么 AngularJS 的 runtime 里面呢，它自己有一个自己的根物件，就叫做 root scope。那么另外一个 compile 的物件呢，这个特殊的物件则是用来解析目前网页中所有的DOM。然后呢，找出那些洞里面有哪一些是跟 Angular 相关的。找出来之后呢，它会再进一步的把它转换成其他的物件。然后这两个东西会被合并起来 ，compile 成一个可以修改 DOM 的一个执行环境。然后呢，它把它称之为 dynamic 洞。事实上洞没有什么 static 或是 dynamic 的状态，所以它这边的 dynamic 洞其实是。可以透过 AngularJS 呢来帮你动态的去修改 DOM 的结构、内容等等，所以这个是 AngularJS 的开机过程。那么开机完成之后呢 ，AngularJS 就要进入它的这个执行生命周期。那么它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架构，左边 Native 呢讲的是在浏览器里面原生的这个执行环境，在浏览器呢你会有一个 Event Queue， 也就是你可能在你的网页中会收到很多 key down、key up、mouse over、mouse down、mouse up 等等这些诸如此类事件呢，是从浏览器取得的。那么当你拿到这些事件之后呢，它会往右送，送到哪里呢？送到 JavaScript 这边来做执行的动作。
不过因为我们载入了 AngularJS， 所以呢，它透过一个 apply 的方法，去触发 Angular 的一个执行的这个周期。那你可以看到这个function被传入之后呢，第一步呢是 eval async queue， 那这个基本上也是一个 queue 的架构。哦，这个 event queue 呢，它其实如果说你今天收到了三个事件，然后呢跟 Angular 相关，那么这个 queue 呢就会有三个 item 在里面，然后呢它就会开始进入一个 loop 一个回圈，它会把第一个事件呢往下传，传到哪里呢？传到一个叫做 watch list 的地方。这个 watch list 是什么呢？ watch 部件呢是在你的页面上所有需要跟 Angular 做 two-way binding。啊，在资料集结的这个过程之中，需要去变更的那些地方，需要去注意的那些地方，可能是一个 function， 也可能是某一个 binding 的一些啊 Angular 的这个表示法。OK， 然后呢，如果说你今天一个网页里面所有跟 Angular 相关的地方有二十个，它就会跑二十遍。所以我一个事件触发了，它会去找到所有的 watch list， 全部 run 过一遍之后呢，再回到我原本的这个 evil 的 async queue。再把第二个捞出来往下传，执行完这二十个 watch list 之后呢，再往下，所以这个回圈会把所有的 evil 的 async queue 呢的项目呢全部都消化完，消化完成之后呢，就会回到浏览器的这个原生的地方去修改 DON 的内容，让你的网页呢直接做更新的动作。好，所以这个回圈呢其实很重要。那么你所看到的这些前置号的这些，其实都是在 Angular 里面经常看到的一些变数，啊，一些物件，或者是一些 service。OK， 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过程呢，我们把它称之为 digest loop。digest 就是消化的意思。OK， 所以任何事件进来 ，Angular 会负责把它消化掉，消化的结果呢会反映到 DON 的结构上。OK， 那在 Angular 里面呢，也有几个重要的概念，尤其是模组。跟这个注入器啊，这两个概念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在网页最上方呢，透过 ngapp 这个属性，这个 directive， 然后呢注册了一个 module， 然后呢我们再针对这些 module 呢去注册一些 service 的物件，例如说 directive 啊、controller 啊、factory 啊、service 等等，这些物件呢就会在 module 的地方呢，透过一个叫做 provide 的这样的一个物件呢去做注册的动作。然后真正网页开始执行的时候呢，它则是透过一个叫做前置号 injector 这样的一个物件呢，来去取用这些服务。等一下我们后面还会再讲的更细一点。那例如说我今天在这个取用的这个过程，我取得一个 A 这个物件，然后呢它就会透过 injector 呢，哎，往下找，找谁呢？先找 instance cache， 所以它有一个内部的一个快取机制，先去找有没有我要的这个 A 这个物件。如果没有的话呢，它就会去这边叫做 instance factory， 这是一个物件的工厂，去动态的 create 出一个新的物件出来，然后呢回传给这个 cache， 它就存起来了，然后呢最后 return 到我们的 Angular 执行的这个地方来。所以下一次我如果再取得同一个物件的时候呢，它就不会再去建立这些你先前所注册好的这些物件，而是直接从 cache 把资料就给捞回来。OK， 所以这是一个。在 Angular 里面呢，取用这些物件呢，哦，很标准的一种方式。那我们来讲细一点，这个 injector 到底是什么？这个 injector 物件呢，各位在写 Angular 的人来讲，哦，很多时候呢是用不到的，因为它全部都被隐藏起来，哦，它自动执行。那这个 injector 呢，其实它做了一件事，哦，它是一个 service locator 的一个物件，或者是我们把它称之为服务物件的寻找器。所以任何你在 Angular 里面执行的过程需要取用物件，都会透过 injector 去要到。然后呢，一个 ngapp 也就是一个 Angular 的应用程式，或者是你那一页，只会呢有一个 injector。不过这 injector 是可以自己再额外建立的。那每一个 injector 呢，都会有自己的很多，哦，相关的这个服务物件，哦，彼此不相干。然后呢 ，injector 呢它内部呢会有一个所谓的快取物件。一个快取的服务，啊，会储存这些曾经取用过的资料。任何注册在 injector 里面的物件呢，一定会有一个名字。所以呢，我刚刚这张图呢，当我试图透过 injector 去取得一个物件的时候呢，这个就是一个物件的名字。所以当它取得不到，它就会透过 instance factory， return 回来，
动态的去建立一个新的物件。那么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特性，等一下我们会讲说它在什么地方用得到。然后我们在做这个Angular 的 module 定义的时候呢，通常我们都需要透过 Angular 点 module 这个 API 来去注册你目前的这一个Angular 执行环境所需要的这些东西。那么这些 API 呢，它有一些方法可以用，例如说我可以用 run， 然后去执行 Angular 第一次启动的时候呢要执行的程式码。config 呢可以用来去设定一些 Angular 比较底层的一些这是服务的设定或者一些参数的设定。你也可以在这边呢去注册 controller directive 跟 filter 等等，这些东西都可以这样做。不过呢，刚写 Angular 的人可能会觉得一件事情，觉得蛮奇怪的。什么事呢？就是他在看 Angular 的 sample code 的时候，发现程式码都长得好像，后面呢全部都是 function， 但是前面呢有时候用 config， 有时候用 controller directive filter， 基本上 JavaScript 样子长得很像，问题骨子里其实长得不太一样。如果说你今天去看了这个Angular 官方的这个 API 文件的话，你可以发现到它有时候呢这个名字会命成什么什么 FN， 有时候呢会命名叫什么什么 constructor， 有时候变 factor， 这是有特殊意义在的。我们知道在 JavaScript 里面呢， function 它其实有两种角色，一种它就是 function， 另外一种呢它是一个 constructor， 是一个建构式。所以当你在写物件导向的 JavaScript 的时候呢，同样一个 function 呢它可以当成是一个建构式来用。那么建构式是什么时候用呢？就是用 new 的时候在用的。举个例子，一个 var 宣告一个变数 a 等于 new date， 对不对？这时候的 date 就是一个建构式，但是它同时也是个 function。各位了解意思吗？当你把它视为是建构式的时候呢，它就会被 new 出来，会被建立一个物件的实体，然后呢才会把物件给回传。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呢，你比如说你在使用 run 的时候 config 的时候呢，传入的东西其实是 function。所以在它里面这个 function 呢会直接被执行，然后最后 return， 对不对？那如果你今天传入的是 constructor 呢，它则是被实体化一个物件出来，然后呢拿这些物件呢来做回传。 OK， 所以其实是不太一样的。所以我们在看文件的时候呢，这些东西就需要特别注意一下。第二个呢，我们来介绍一下相依性注入 Dependency Injection， 或者是我们把它简称为 DI。 那么这个 DI 的概念呢其实非常非常重要，而且在 Angular 的应用程式里面呢无所不在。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什么叫做相依性注入。在 JavaScript 里面呢要建立相依性，也就是物件跟物件之间的相依性，有三种方式。第一种呢是透过 new 的运算值，我们知道 new 就是我们 new 出一个物件嘛，对不对？所以我如果今天在一个 function 底下 new 了一个物件，那也代表说我今天在这个 function 跟这个被 new 出来的这个物件之间，建立了一个相依性，对不对？第二个是透过权益变数，我们可以把变数，我们可以把 function 都注册在权益变数下，所以权益变数呢就是 JavaScript 的根物件，在浏览器里面的根物件就叫 window。在 Node.js 里面的物件呢就叫 global， 这是根物件。所以我们如果说今天把我们要的这些 function 或变数呢注册在权益变数下的情况，那么我们也可以透过这种情况呢去跟其他的物件呢去做直接的相依关联。好，这是另外一种。不过这两种建立相依性的方式呢都有一个很致命的缺点，就是它必须 hard coding。 你一定会看到某一段程式码，然后呢那段程式码呢就明确的表达了它跟它是关联的，这是相依性的关联。OK， 但是我们在开发这个越来越大的这个应用程式的时候，你会发现物件跟物件之间的相依性呢，基本上没办法避免。所以你如果程式码写太多，相对的可读性就变差，复杂度也会变高。所以第三种，这个透过所谓的自动注入的方式，或者是我们称之为相依性注入的方式，就相对的简单非常多。它可以把物件跟物件之间的相依关系给隐藏起来。OK， 隐藏起来的结果是，你心里知道它有相依，只是看不到。这是一个抽象化的过程，所以可能第一次接触这个相依性注入的人，可能会觉得这种写法很奇怪。
但是它非常好用，因为它背后呢隐藏了很多物件之间相依的关系。你光看 code， 你看不出它们之间有相关，对不对？你看了 API 的 document， 你看了官网的文件，哎，你才知道哦，原来是这样子用的。这种东西就叫抽象化。OK， 所以抽象化是一个非常好的东西，好，各位可能就要花一些时间呢去学习它。所以你可以看到，相依性注入呢，其实就是抽象的执行过程，隐藏着物件跟物件之间的相依关系。然后呢，它也是一个诡异的执行模式。我们来看一些例子哈，像这个例子呢，就是我们在 Angular 里面宣告一个控制器的方法，一个 controller 的方法。上面这段 code 呢，则是宣告一个 function。哦，各位有写过的人应该知道。所以呢，我宣告了一个 function 叫做 main controller， 然后呢，它传入一个参数叫做前置号 scope。那么我们在 HTML 里面，在 view 里面呢，要用的时候呢，我们就会用底下这一个，啊，例如说我宣告一个 div， 然后 ng controller， 把这个名字呢给带进来，我就可以在这边透过 Angular expression 的语法，去 binding 取得到 name 这个 model。所以这个 model 哪里来的呢？是 controller 这边执行的时候来的。OK， 所以你第一次在写 Angular 的时候呢，你写得出来，我相信，但是你可能不知道为什么。第一个，这个 function 什么时候被执行？你从 JavaScript 那边来看，哎，你根本看不到它哪时候被执行，对不对？第二个，这 scope 到底是什么东西？它会有什么资料、什么内容，对不对？不知道。那它就是透过什么呢？就是透过相依性注入这样的一个机制，动态的被注入这个参数的内容。所以呢，你可以在这边去使用所谓的 scope 部件。好，这就是相依性注入的由来。那我们讲到相依性注入，它会怎么用？你就要必须要了解到，在 Angular 里面有很多所谓的 service 物件。这些 service 物件呢，就是专门用来提供注入的物件。例如说，我们刚刚在这边的 sample code， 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前置号 scope， 所以呢，这是一个所谓的 scope service。我也可以在这边打个逗号，然后呢，再放另外一个叫做前置号 HTTP， 这也是一个 Angular 内建的一个 service。叫 HTTP service， 你可以拿这个 HTTP service 来做一些AJS 相关的操作。OK， 那这些东西呢，都把它称之为 service 物件。那么这些 service 物件呢，有一些特殊的特性。第一个，这些 service 物件呢，都是都用到了所谓的 singleton 的这个 pattern 独体模式。那我们知道独体模式是什么？我今天 new 一个物件之后，这个物件呢存在了，对不对？我再 new 一次这个物件呢？所得到的这个 instance 跟原本那个第一次 new 出来 instance 一样，这个叫独体模式，它不会有两份独立的物件在上面。OK， 那么 service 物件都是透过这种方式。那为什么它是独体呢？就是跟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执行生命周期有很大关系。我们刚刚讲过，透过 injector 呢取得物件的过程，会先从 cache 去捞，对不对？然后呢，如果捞不到呢，我才会到工厂去捞物件。捞过来物件之后呢，我就存进 cache， 所以我下一次再读呢，还是cache 的原本 cache 的那个物件，所以呢，这个就是独体模式。第二个呢，所有的 service 物件呢，都是透过相依性注入的方式呢，来去执行的，所以注册为 service 的物件呢，都可以自动注入到其他元件上面，由 Angular 来帮你管理物件跟物件之间的相依性。等一下呢，我们会看到一些范例程式啊。第三个 service 物件的特性呢，是有延迟载入的特性，也就是只有你在第一次使用的时候才会建立服务的实体。OK， 待会呢我们也会有例子来看这一段哈。那我们就来看看 Angular 里面呢到底有几种 service 物件。你所看到的这几个 API 呢，都是专门用来建立 service 物件用的。例如说，我要建立一个 provider、factory、service value、constant 跟 decorator， 这些呢都属于 service 物件。但是这几个 service 物件呢，经常的这个受到这个 Angular 的这个初学者混淆掉，因为呢这几个真的长得太像了。在座各位有写过 factory service 跟 provider 的举个手一下。不多了啊。那事实上这三个东西呢，要把它区分开来不太容易，重点还是观念啊。等一下我会用一个范例呢来快速说明一下。例如说，你在注册 provider 的时候呢，你所传入的东西，它看起来像是个 function， 但事实上它是一个 type。为什么它是个 type 呢？这个 type 其实是型别的意思。
有一点类似 JavaScript 里面的 interface 的概念。OK， 所以它定好了一些东西，哎，要你去实做。问题 JavaScript 没有办法，它没有 interface 这种概念，它没有办法要求你实做，对不对？但是它在这边写呢，却是写 type。它跟你讲说，你今天要传入一个function没有错，但是请你务必实做一个方法，叫做 list 点前置号 get。OK， 然后最后呢，会建立一个 provider 物件，存到 Angular 的这个injector 里面去。第二个呢 ，factory 传入的是一个 function， 所以呢，这个 function 是什么时候被执行呢？它这个 function 传入之后呢，当第一次叫用的时候，它会当成 function 一行一行执行完 ，function 最后会 return 嘛，然后呢，就会把 return 的结果当成这一次取用这个元件的内容。OK。然后 service 的话呢，哎，则不一样。你看 service 传入的参数呢是一个 constructor， 那 constructor 其实也是一个 function， OK， 看起来像是一个 function， OK。那么真正我们在透过 DI 最后取用的时候呢，它得到的却是一个建构是在建立完物件之后的结果， OK。哦，那其他这些的话就是依照不同的传入方式呢有不同的结果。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些范例了哈。这个是一个 DI 的范例，我们刚刚的那个范例呢很简单，宣告一个 main controller 的 function 然后就可以用，但是这样的一个 function 呢，虽然它是一个很好的这个写法，很方便而且很容易懂，但是它有个缺点，当我们在做执行 JavaScript minify 的时候，就是最小化的时候，通常呢大部分的最小化的动作呢不仅仅只是把空白给滤掉而已，对不对？它有时候呢会把我们的区域变数变短，例如说这个前置号 scope， 它可能就会改成 A， 所以呢里面就会变成 A 点内。那么这样的一个程式码在 Angular 执行的时候呢就直接会出错，为什么？因为透过 dependency injection 相应性注入的这样一个机制，它是按照名字去做相应性注入的。当它找不到同名的时候呢，基本上这个 DI 就不会成立，所以呢你执行的时候，你就没有 scope 可以用。那怎么解决呢？在 Angular 里面呢，它有提供一个叫做这个 annotation 的语法，你可以在这个 function 扩增一个前置号 inject 的这个属性，然后给它一个阵列。那么这个阵列呢，就可以去设定有哪些物件、哪些 service 物件要被注入到我的 controller 里面去。这边的话，我的例子是写了两个，对不对？那相对的代表就是说，我这个 function 的第一个参数一定是这一个。这边我如果接第二个参数的话呢，它一定会注入另外一个参数，另外一个这个 service 物件。OK， 所以这个就很好用。为什么？因为字串通常不会被 minify， 但是变数会。这时候呢，你把这一份程式码做这个 minify 的动作之后，这边会变 A 点内，但是 Angular 会正确的执行，好，因为你在这边宣告了一个 inject annotation 的语法，好，这是一个很好用的东西哈。第二种宣告 controller 的方式呢，则是透过 Angular 的 module， 好，这个 API。那我们知道，我们在这个注册 controller 的时候，最简单是刚刚那种直接宣告一个 function， 另外一种呢是你制定一个模组叫做 MyApp那么你制定模组之后呢，你就可以透过这个 APP 呢去注册一个新的 controller。哦，但是我们在注册 controller 的时候呢，第一个这边所注册的则是 controller 的名字，然后第二个呢才是 controller 的那个建构式。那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语法跟我们上页的语法其实是一模一样。哦，所以呢唯一的差别只差在你是用制定模组的方式，然后透过这个制定的模组的 controller 方法来注册 controller。其他地方都一样。第三种呢，则叫做 inline 的 annotation， 哦，内置的注释语法。那这个 inline 的 annotation 呢，是哦，你看前面这边呢，一样是宣告一个 Angular 的这个 module， 然后第二个呢，我们宣告一个 function。第三个呢，我们在注册 controller 的时候呢，第一个一样是传入controller 的名字，有没有？然后第二，我们回到第二个范例哈。这个范例呢，则是在 main controller 这边呢，去另外一行呢，去注册一个 inject 的这个属性。但是呢，我们这个例子呢，则是省略了那个步骤，我们直接宣告 function， 然后呢，把要注入的这些 service 物件呢，定义在这里。
然后呢，它自动的传到这边来，依照顺序。所以你看到我们这边的例子，我这边虽然有放改过名字的这些变数，但是事实上在 Angular 里面呢是可以正确执行的。OK， 这个就是 DI。那我们刚刚讲了几个宣告 service 部件的地方，目的呢是为了让其他的地方可以被注入那些部件嘛，对不对？这里呢就是你所有你可以透过 DI 注入的地方。我们宣告 controller 的时候呢，可以用 DI 自动的注入物件。我们在用 config 的时候呢，也可以 factory、directive、filter 跟 run 都可以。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因为用了 DI， 在写 Angular 的这个应用程式的时候呢，程式码变得很精简，很容易理解。最后呢，我来分享另外一个。最容易让这个初学者呢，怎么讲，不知道要把程式码写在哪里的疑惑。例如说，我今天要处理一个跟 DOM 相关的操作，有些人可能会写在 controller， 有些人会写在 factory service 或 directive 等等。但是你把程式码摆错地方呢，基本上有违什么 Angular 的设计逻辑，你的程式，你的应用程式可能会变得不好维护。虽然你写得出来，你看得懂，很好，很高兴，但是你的同事都看不懂，这很容易会这样，尤其是抽象的东西。OK， 所以我们大家如果能够有一个好的原则来组织我们的程式码呢，这是一件好事。那这边我就列出了一些这个一些算是最佳实务了哈。我们在 Vue 里面，也就是在 HTML 里面，在写的时候，我们可以取用 Angular 的 Scope 部件。OK， 所以呢，我们在使用这个取用 scope 物件的时候呢，请你在 view 里面呢只做一件事情，就是把资料给读出来，然后显示在画面上，如此就好。我们事实上是可以在页面上去写入资料到 scope 物件里，是可以的，但是建议不要这样做，因为这样会让你的应用程式呢不容易做维护。那你如果今天要在 controller 里面去写一些 code 的时候呢，只要跟 scope 相关的操作呢，只做写入就好。所以如果说我今天在我的页面上放了一个按钮，按下去之后呢，某一个 scope 物件要被修改，请你把它变成一个 scope 的 function， 然后呢在 controller 里面去做写入的动作，而不是在 view 里面直接就写入了。虽然你也可以这样子做 ，OK， 但是我们建议不要这样做。那另外一点就是，我们知道 Angular 跟 jQuery 的差别，最大的差别在于 jQuery 是一个 library。它最主要的目的呢是存取 DOM 物件，这是它的强项。但是 Angular 不是 ，Angular 呢是完全是一个以 model 为主的 framework， 所以呢所有东西的操作呢都是要以 model 为中心出发点去撰写，你的程式就会变得非常漂亮。所以我们在 controller 里面呢最好不要处理任何跟 DOM 相关的工作，尽你所能。然后呢它的目的呢基本上它就只做一件事。他跟 service 部件跟 provider 取资料，然后呢把资料丢给 view， 然后他还做一件事情，当 view 呢有事件被触发的时候呢，到 controller 里面来执行。OK， 最主要他就做这件事。那么最后一个，不是最后一个 ，Angular service， 例如说像 factory service provider 这些东西呢，你也不应该在这些程式码里面呢去处理任何跟 DOM 有关的程式码。然后呢，如果你今天要在元件跟元件之间共用资料或是共用某个物件的话呢，也建议你写成 service。OK， 这些东西都算是 service。OK， 然后呢，它应该都要能够独立运作。独立运作的另外一个好处就是我经常讲的关注点分离。我们今天在改某一段 code 的时候呢，我不希望我改这段 code 的当下心理的状态是担心另外一段 code 会挂掉，对不对？这就是关注点分离，我们把思维 focus 在一个点，我改了它，不用担心另外一个地方会坏掉。OK， 你在写 service 的时候呢，应该要有这种心态，你的 service 就会写得好。OK， 然后 directive 这个东西，真的是要让人又爱又恨。为什么呢？因为 directive 这东西好像有点复杂，你必须要懂很多东西，
才能把 directive 写得好。所以呢 ，directive 其实它有一件工作要做。我们知道 Angular 专长不在处理动，但是 directive 呢，就是专门要处理动的程式码呢，都要写在里面。OK， 只要跟 DON 相关的东西呢，记得写在 directive 就对了。那 filter 呢，就是用来处理这个资料嘛，所以处理资料以外的工作呢，也不要写在 filter。那最后一个 config， config 只会 run 一遍嘛，在一个模组里面，我们在注册config 的时候呢，会用来定义一些路由，也会用来设定一些 provider 的一些细部的参数，这些 config 要做的事情。所以呢，你也不要在 config 里面写一些跟 DON 相关的工作。OK， 好，那今天这三个主题呢，就短短的快速的分享了一下。我们来总结一下，第一个呢，了解了 Angular 的执行生命周期呢，可以降低我们出错的时间，也可以加快我们阅读文件的时间因为观念通了看东西会比较快，比较有方向感。第二个呢，相应性注入，你要知道在 Angular 里面的相应性注入是无所不在的，所以呢，当你了解了相应性注入怎么运作的，它怎么写怎么用，基本上 Angular 可以让你这个驾轻就熟，写的速度呢相对也会变快很多。第三个是程式码的组织原则，当你有了这些原则在心中，然后我们在开发程式码的这个过程呢，你就自然的比较容易写对程式而且你心里其实要想别人到底看不看得懂我们的程式我前几天在我的这个 Facebook 有分享过 一个想法如果你自己写过的程式，亲手写的写了三个月也好，过了六个月你都没看过你的程式的话，那个程式呢跟别人写的没什么两样，对不对？你过了半年后再看你的 code， 其实你会看不懂那马上就有一个人问我了，那我是不是注解要写多一点？那我就回答说，注解写越多呢，代表你程式码写的越糟，对不对？你程式码本身没有办法解释你的程式的行为，才要写注解嘛，对不对？例如说你喜欢用简写来写英文原本一件很简单的事情原本一件可能很复杂的工作，我包成一个方群，对不对？结果你英文都用简写，就导致没有人看得懂你在写什么包含自己也看不懂这就不好了，对不对所以当然有好的程式码组织原则对你来讲真的是一件好事。好，那因为我是第一次来 CostCup 所以就还蛮有趣的，然后也认识蛮多人的那这是我的脸书可能有人不知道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可以来按赞一下。好，那这边有特别要讲一个东西，就是说我之前有办过一个那个线上的 seminar， 自己办的然后就发现这个网络连线品质不太好，然后呢我发现 YouTube 有直播功能那但是这个直播功能呢必须要1000位订户才能免费使用我已经快800位了如果大家 有时间的话麻烦去上去按订阅一下，这样可能会比较好一点，这样下次我们就可以线上那个直播了好，那今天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